你好，这是你做的那个马达转速声音效的那个 IC， 那我现在已经就是做好了。好，那我现在测试一次给你看。苏先生嘛哈，我现在测试一次给你看。我现在这是用测试的，这个是我有加测试模式啊，就是我要测试方便我测试，所以我自己做这个按键啊。那这个按键就是按一下，它速度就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快啊。另外这个绿色的就是减速啊。现在你看最低速的声音就是这个，它有80几分贝。事实上我现在电池快没电了，所以说它电池现在大概4伏左右，如果是新的电池大概快5伏，它声音会更大声啊。那我现在加速，一下，然后再减速，加速。加速到最大，就是加速到比较快的时候，大概都有100多分贝啊。然后减速，那你这个 IC 你就可以试看看，就看这样的声音。我就是把你的声音通通烧进去，大概就这样子。